吴伯雄先生访问北京期间，提出"一国两制"的议题，引发朝野民间关注。在520总统就职前，国民党发出"一国两制"的震撼弹，究竟有什么样的用意？继续着我们的采访报道。一国两制的议题一抛出，立刻引起在野和网民的质疑。有学者认为，一国两制本身就具有高度争议性，特别是在国际普遍认为一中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情况下。说就一国两制啊，这个概念本身就是高度争议性，特别是当国际上都承认了一个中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然后如果台湾还在国际上去附和啊，就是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当然很自然而然会让国际上顺势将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代表台湾这样的一个主张带进去。对于在520就职典礼前的敏感时机提出一国两制的敏感话题，台湾政府是不是在试水温？学者提出解读。中国还是持续阻挡台美军售，还是持续不让台湾有更多的国际参与，在国际组织上面对台湾还是多所打压，所以我们也并没有因为承认一国两制使得台湾在国际空间上面有新的一些发展。所以从损益，不管是从损益评估还是从未来可能的这个危机来看，这时候提一国两制都是非常危险的事情。而在目前台湾笼罩食安风暴的情况下，一国两制政治震撼弹一出，台湾舆论怎么反应，各界都关注。新唐人亚太电视曾英豪、陈宇平，台湾台北报道。